你见过仓鼠打呼噜吗？哈喽哈喽，我来了，好久没有配粮了。上个视频刚收纳好的粮食，现在就安排上吧。天气热，仔仔都不爱吃粮食，所以现在都配2天左右的。配多了，时间久了，它们就更挑了。一个个的还可挑剔了呢。可不咋的。这个我不说，大家应该也知道是什么。没错，钉子户塑神锦。用这个小勺子一次1勺就够了。这1大桶估计能吃好久。爱宝草圈呀，爱宝草圈，让鼠闻风丧胆的炸弹。不过我家的神仙鼠子都爱吃，一只来个3、4粒，促进肠胃健康。便便多多。玛卡星星粮，可以有效的抑制尿臭。大夏天的仔仔笼子胃太大，可以试试这个。悄悄告诉你们，还可以长肉肉哦。一次4、5粒就可以了，闻起来还有一股肉味。卡酷的野莓球，一只来2粒，可以增强抵抗力，延缓衰老，还可以控制血糖哦。适口性也不错。收尾小麦胚芽，营养高，适口性好，每只都来点，还能增加适口性。咯楞咯楞，仪式感还是要有的。心思让仔仔陪我搞个封面，没想到他已经缠不住了，哈哈。下个视频见。
时隔2个月的下午茶时间来啦，先来几勺我们家的营养糊糊，适口性超赞。这款是长肉的，正好给家里3只相对比较瘦的崽。其实也不瘦，140-50克属于正常体重，只是相对家里其他崽崽来说有点瘦。糊糊还是同样的操作，加小麦胚芽、叶绒羊奶粉。羊奶粉放的比较少，夏天太热，羊奶粉还是少放，容易上火。水放多了，千万别学我，一定少放水。水多加粉，粉多加水，整得越来越大了。这次是绿色特辑，桃心糖选的也是绿色的，一股浓郁的水果味，喜欢的来找我。主角2号绿色果冻登场，这是宠物专用的，不是我们吃的那种。每次撕果冻皮都贼难，跟拿胶水粘的似的。不许说吼哦，一只崽不能吃太多，所以每次都是分着吃的。小熊饼干是饼干中的战斗机，一打开就是非常浓的肉香味，崽崽都欲罢不能，哈哈。我家的泰迪把我桌布给拽了，支架都倒了。拔卡星星粮我不允许，你们还不知道这个。需要长肉肉的崽安排起来，也都挑绿色的作为点缀。最后感觉总是少点什么，原来是收尾必备的椰蓉没放，让小黑莓试试吧。直接沦陷了，撒不开手了都。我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喽。